其实刚刚这个法律的部分当中都是这些前辈的部分，大家可以说得很清楚。那当然，公都盟在这个事情上面，我们当初开始在关心这个事，的确也是立法院里面开始在运作这个法条的时候啊，我们大概很多人就开始在跟我们提出这样的一个回应了。那老实说，现在看起来我觉得有点可笑，是很多人现在都在撇清关系，说哦那个都不是我们去提的。其实，在我们当初最早的时候，最早在第7届，我们现在是立法院第8届，在第7届的年底，就我们2012的时候选立委第8届嘛，在2011年底的时候，事实上立法院已经想送这个法条了，然后我们已经开过记者会来做批判。那时候的状况是国民党、民进党跟亲民党都签了。然后呢，因为我们在记者会的部分，我们在私底下拜会这些党团啊。那据那时候的说法，当然国民党跟民进党大家比较想当然觉得他们为什么签。那亲民党听说是宋楚瑜跟这个严金彪事实上关系非常好，所以我们打电话给这个李东华总召，事实上他也说这个有一点压力啦。所以我现在看到这个他们的副秘书长在这个节目当中还说，没有，我们宋楚瑜一开始就不愿意，觉得不该签这个东西。其实政治还是有很多我们觉得奇怪的想象哦。那最夸张的是，因为在会期结束前，一方面立法委员也急着要选举，基本上在那时候虽然有人想提这个案子，但媒体那时候一曝光报道之后，这个案子大概稍稍有被人家关注啊。我还记得那时候我投了一篇到苹果日报的，写一个史上最大的贪污除罪正在进行哦。那我蛮讶异的啦，因为以前在投书苹果，老实说1个礼拜之后看那个点赞大概只有3000、5000人，你就要偷笑。然后那个今天我最美，通常1天就2万，你觉得你也不知道在努力什么。那一篇比较特别，是我记得我之后看是大概有大概半年多跑了大概20多万人点阅，就是说算是很多人大概知道这样的一个事情。那夸张的事情，如果你们还记得的话，那时候2012年年初，立法委员选举，新的选举就是新的民意代表已经产生之后，你们还记得第7届的时候他要开临时会，大家有点傻眼了，你不就新民意产生了，你为什么还要再开就是旧的第7届临时会？说不过去。你如果这么爱开会，你当初为什么不快马加鞭在选举前去开，怎么在选后？所以那时候就认为就是要去偷渡这一条法条啊，至少我们认为是如此。所以整个社会那时候在有一些舆论的压力之后又收了。那之后大概就持续的一直不断在走。那当然我们大概提到的，我觉得运气很好啊，就是林昌明委员等等这些提案的人，在这个事情上面反而没有被骂。就是说，当然大家还是骂最后签字的这些正副院长跟党团干部，但我想，但很少人把当初林昌明委员等等这些提案的人拿来做检视哦。那这里面当然民进党委员只有一位，就郑明文委员呐。我还记得有一次我遇到他的助理，还说，你们委员怎么签这个案子？他就很诚实跟我讲说，这个他委员就遇到严庆标的，严委员就说，这签字。然后他委员就拿回办公室说这边签不，然后办公室助理就说你要签，你就要去承担那个结果，但他还是签了，所以反而是这几十个签名的。现在我想，也许退回到立法院，也许是下一步大家可能要来检视这些签名的人，因为他们现在应该还蛮开心的，就是签案提案的人没有被骂，当然最后做决定的现在炮口都是这些党团的干部，所以这个案子事实上已经酝酿很久，真的不是那个好像擦枪走火、临时起意，就如果用罪行来看，这是预谋犯罪很久了，一直想要去跑的部分哦。那台联有点可惜哦，台联最早许忠信委员总召的时候，他的确说他压力很大，但他也觉得他不签，还跟我们一起开记者会哦，所以我们有点压抑啦。最后当然是台联党团林世嘉委员觉得要签，那我觉得当然他负起他的政治责任。不管是他有担当，或者也不得不因为他的确是在签的第一次当下，跟媒体的说法是说他不忍柯文哲等这些教授，结果出来法条漏了个教字，就说就目的而论，你签了这个委屈痛苦不得不的法条，但最后又没有解决原来的目的，这个事实上很糟，而且大家也在谈到说。我们明代的部分还是罪状因为不管老师刚刚解读的部分，事实上能不能除罪，这是另外一个后续司法部门的一个解读。不过至少他们以为的如意算盘还是在民意代表、刑事、民事都不追究。可教授的部分，我们说起来有点白定了。他说，当然如果你是公管公用还是不法，可问题来了，其实教授最怕的是被扰动，你被约谈、被调查。事实上。
当他有一个所谓的还是要来查清你所谓公款公用或公款私用的时候，你可以想象，对于学术界来讲还是不得安宁的。而且大家都可以知道说，这个司法某种程度还是有点打手的可能性的话，它还是有太多的空间来判断。所以这个部分基本上要不就全部除罪，否则你就是还是留了一个尾巴，未来还是要来这个对你来做处理。所以在野党这样的说法，老实说，如果这样听起来，他们在立法的能力上的确是很糟，也就是说他并没有真的帮这些教授来除很多罪，而且刚好提到最荒唐的问题还是在会计法的本身的报账的问题还是没解决啊。所以大家称他就贪污的除罪没有错，就是说他只有除罪，他并没有解决未来报账的问题怎么办？那这些问题它还是持续会发生，制度的部分可能还是会限这些教授有可能与不易这是我们所看到比较大的问题那当然就公督盟的部分的角度，当然我们也一直在谈党团协商嘛，甚至我们用很重的话语，曾经开过记者会说干脆废掉好了。很多人不清楚会说怎么可以废，那个还是很重要。对，没错，党团协商的确对小党是有利的就我们长期比较支持有一些新兴的小党进到立法院来讲，党团协商以现在来讲，3个人就是可以成为党团。那第7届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是国民党、民进党以外还有一个就是5党团结联盟，因为他们有3席，所以在那时候5党团结联盟在党团协商很好做一些事情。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立法委员越来越聪明了。台湾在谈到党团协商，要提到说我们在88年已经正式把党团协商法制化了。很多不了解的朋友会说，你怎么叫人家私下谈话要公开？这不是侵犯人家隐私吗？我总不能说，柯建铭你打电话给谁，你都要跟我们报告。这个有些这是他自己私人的隐私，这的确应该要保护他。但我们为什么说他要公开的原因，是因为88年已经把党团协商正式法制化了，就是说它是我们正式的会议的一环，它有它会议的形式跟内容。所以按照这种角度来看，当然有一定的规格来要求它要透明。那有人会说别笨了，他真的在镜头前还是会说一套，私下还是会另外再协商。那再说，我只能讲说，党团协商就是法制化的一个会议，你就必须依法来做这些事情。那所以在这部分来讲，原本这个也因为这样子，在第7届的状况就变成是5党联盟就是最好的筹码，也就是说，国民党跟民进党想要干什么坏事的时候，他不想进入到表决，因为从第7届公督盟大概有推动一个还蛮重要的事情，就是让立法院，刚刚郑文龙律师有提到 IVOD， 就是立法院的议事转播系统。那个系统的部分，当然你们现在上立法院的网站可以看到每个委员或委员会他们开会，在院会跟委员会的所谓的他的影像。那现在就会遇见一个状况了，委员他们有些时候他们不想说的话，或者是他们会开始演戏，比方说他知道你会录影会记录，他就说核电不好，核电怎么哇，义愤填膺。可是投票表决的时候，那一回事，那他又不想被看见，最好的方法就是交付党团协商。所以他看不到投票的记录，这个是立委现在越来越聪明，他会知道我在镜头前要留美美的，讲那种义愤填膺的，但是反正要表决要表态，就送党团协商。所以台湾很多的法律到最后就送党团协商去。所以也因为这样子，5党联盟如果我们看到他当初在第7届就有很大的空间，说你想要过这，你想要过这。是啊，我也在签嘛，因为他们也不想大党也不想表决，他就说那你也签我这个。那签了我也跟着签，那就不用公开就过。所以在那时候的5党联盟的确有点呼风唤雨但第8届因为他们没有到3席，那也因为这样子，他们就在第8届没有党团的一个角色。那接下来2个小党，当然我们都也很倚重所以这个问题就有点怪，是原本小党的确扮演，比方说如果以上一次许忠信不签来讲，的确扮演那个偷偷摸摸想过的法条，只要有一个小党不签。那要不你有种，你给我投票举手表决，至少他们就负他们的要承担的这个政治责任。可是，在这个部分来讲，只要小党一签，就会产生问题。所以，原本应该对小党很有利的东西，看起来或党团协商事实上可以让小党跟大党平起平坐。可是我们现在来解释，好像反而变成是一个狗屁倒灶的一个很大问题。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李教授讲的很有趣李老师也提说，这个其实跟制度没关这些人如果就是心态有问题，就是烂，就是心智上有很多的问题，你什么制度都没有用。这个原本好的东西要帮忙的，事实上他还是会走旁门左道。所以这个是党团协商的为难，原本要帮小党，但小党事实上至少
这个案例来讲，我们觉得是一个蛮失职的部分。那另外一个当然要批判的，应该就是我们的王金平院长，因为依照我们党团协商既然法制化，在我们立法院的职权行使法第70条有规定，议案进行协商的时候，要由秘书长派员资源全程录影、录音记录，并同协商结论刊登公报。这个是很清楚的白纸黑字的内容。那刚刚陈耀祥老师有提到过，我们陈耀祥老师因为也在公督盟里面，也是我们理事，也协助我们很多。我们曾经就试着挑了一个会期，报纸上有说党团协商党内，我们就去搜寻关键字，就查出了有大概7、8次他党团协商的时间，我们就发文给立法院的议事处、秘书处，就说我们想看，因为我们说我们公报上看不到，我们想要这几天的党团协商记录，然后最后议事处就回我们了。就写大部分我们写的时间都说没有录音他可能觉得这样子都写很难看，很特别，他就挑了有一天写不一样，因为正常他干脆就写，反正都没有，他就干脆就写你所要的资料这8次都没有就算了，他可能觉得这样写太乏味了，他就写这7次没有，他写其中1次说这一次因为没有得到结论，所以没有记录。够无聊，其实意思是还是都没有啦，但是只是他觉得他晚一点那个文字要写点不一样，说但是你讲的第几次不是不做记录，是因为没有结论。我们都开过会，没有结论的会议就不用记录，没有结论的会议也是结论啊。你可以想象我们这些工人的素质，要不我觉得这些人也可怜啊。如果他是能力就知识智慧就到这样，那也是我们人类我们台湾人的悲哀啦。如果他不是，他很懂，这些可能都是硕士，可能都是饱读诗书的，他被逼着这样子，我也难怪台湾的忧郁、躁郁症的人这么多。太痛苦了，就是你在做那个很愚蠢的一个工作，你明明知道那个违背你的知识价值，但你就为了5斗米在折腰，那不是折腰，连头都没有了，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也做了这样子一个调查，回复大概就是如此。所以大家可以想象，这的确是王金平院长要负最大的责任，因为秘书处，我想秘书长是由他指派的部分，他没有特别去做要求。所以我们也在开玩笑说，王院长过去一直想要重新再找个大楼，再重新盖立法院的新立法院，这感觉是他任内他觉得这辈子一定要完成这件事。但这个案例之后，我们觉得王院长其实也不用那么大的立法院因为11个人就可以决定的话，我们这个办公室大概20平应该够大，我们现场都还比那个11个人还要多。那所以其实立法院的办公室应该还蛮好找的才对。所以显然他也把102位架空了。那我们当然借这个例子还是重新会是觉得说，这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当然，嘴巴谈废，这个对小党来讲，其实是未来发展的一个可惜的局限了。不过我们大概逼迫至少最起码的限度是可以开放跟透明的部分，大概是这个还需要帮忙那我们之前也讲过，如果秘书长这样子没有去按这个执行，我们在想可不可以告渎职，或者可不可以告什么？这个未来可能都需要在座有些律师来协助我们怎么去，我们还蛮乐意做这个坏人的，就是来扮演这个角色。那另外一个部分，当然提到透明，刚刚也提到在美国有 C-SPAN 国会频道的部分，我们大概过去很可惜就是一直没有推动成，因为现在的 IBOD 在网站上，老实说，对很多的，尤其是年长者，他还是没有那么容易来收视，所以我们，对，所以就是他要你下载一堆东西，这就是一个糟糕。那个会把我电脑。对，这个就是一个另外大问题，就是说，像我过往因为学广告跟公关的部分如果我们这个网站，它已经想办法让人最方便浏览，对吗？所以没有看过一个网站是让人家最不方便去读，这个很怪。我常开玩笑说，这个立法院应该付公督盟公关费，为什么？因为我们天天在导人去他的流量。这个应该是他付给我们钱，因为导流量这件事，我们像他的行销公司都拜托大家去看立法院，这个他钱公关费应该付给我们才对。但是去看他还不方便给人家看。那我们现在那个 IBOD 台湾的智慧型手机已经有100万用户了，立法院现在它的网站还不支援行动的装置，故意的。我跟你讲，这个技术上我跟你讲，故意的，就是不让你看，不让你方便来看。
你说这个王金平院长要不要负最大的责任？当然要，这个部分我们觉得是一个很大问题，因为 IVOD 这种立法院质询大概12分钟左右，其实如果行动上网可以看的话，偶尔反正你等捷运没事就看一看哪些人又谈了什么有趣的、干嘛的。那因为公都盟在评鉴里面也有把质询这件事情放进去哦，因为很多人都不知道质询的重要。我们立法院除了我们讲的立法，还有预算的审查，另外还有一个当然是行政监督。质询是重要的行政监督。如果用一个简单的概念，你今天认为教育部有个政策不好，请问你觉得上口音节目去骂比较快，还是在立法院直接问教育部长？我们谈常态的沟通啦，当然是面对面直接问你教育部长。那问题就来了，他们不质询，就等于放弃了一个很重要的质询机会。质询是立法院很神圣的职务，他是助理不能代理的。你没有看过有个助理说，对不起，我委员去跑脱，他叫我来问部长什么？没有，不行，就是只有立委本人可以做这件事。那所以他们不去使用这样的一个机会，就是非常糟。我们公都盟刚成立调查的时候，立委的出席率，比方说第7届第1会期为例，数字大概是，比方说出席率有93%。发言率只有40几，有4、5成的状况是立法委员不说话，不知道到哪里去，这个是一个很荒唐。他有可能是签完到人就走了，有可能签完到在那边发呆，中午要吃什么，要跟谁拿钱，有可能第3种状况也很惨，就是投票部队。就是人不够，要去凑人头，凑法定的开会人数，他也没意见，他也不想在荧幕面前说一些违背良心的话，比方说党团要说我们现在要支持核能，去说核能多好，他上去说其实核废料辐射对人体很有益，他也不想去讲这种话，因为凹不下去，那个跟你的价值不懂的，你要你讲10分钟是很痛苦的事情所以他宁可不说话。那大家就可以知道立法院的素质大概是如何。所以，我们在讲，如果说这些人大概不断的都是这种投票部队的话，以后根本不分区不用放人民，不分区就放1、2、3、4、5就好了。就我买10个名额，你也不要管我是谁，我就是买10个名额。那我这个台研党就买3个名额，然后亲民党我买8个名额，随便就买名额就好，你也不用管谁。要不要放头，放手的照片。因为反正他举手，他也不看他的头，这个大概是我们所看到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可能还要再去持续的去做一些推动啊。那当然我觉得这个案子基本上我还有点开心啊，就是说看起来目前为止第1回合是公民赢的啦，我觉得还蛮开心的。说我们当初原本来觉得今天一定要炮声隆隆，因为我们觉得立法院不复议，我们公都盟查原本总统府已经贴在网站上说6月11号要公告。这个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想我们今天炮火在骂的可能会更凶。那也没想到他们提出复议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显然这个人民在这个阶段暂时第1回合赢了。所以让我很感触，就是说，只要人民的记忆不要太差，然后脾气不要太好，看起来我们好像还是可以解决一点事情至少在这件事上来讲，好像还又给我们一点点力气，觉得我们骂还是有用的，而且。真的要无差别的骂，我觉得这次有用的原因是，真的是自己的政党的支持者回批自己的政党是最有用的，因为台湾的选举有一个比较怪异的现象，比较是仇恨的选举方法。我还记得最早那时候马总统赢，那时候还 MSN 还在用的时候，有人就在网络上那时候马总统赢就写爽啊，真好。我就说因为这个马英九赢了，你很爽吗？他说没有，因为民进党输了，我很爽。那或者你问民党赢了为什么很爽？他说因为我看国民党输了，就是他不是觉得我很喜欢我的政党而让我觉得骄傲，而是我因为很恨那个党，只要他输就好了。但自己的政党如果没有正面的去要求他，我觉得那效果是有限。我觉得这个例子有点看到这种反而是自己支持政党的支持者去对自己的一个政党的施压。才产生一些效果，这也许是我们在这次所看到延伸的部分，所以我大概就简单的分享，我们大概持续在走，不过还是要持续再去盯啊。那我们猜想短时间可能这个案子至少听到各党团党招的说法是，临时会大概不大敢再有人去捅这个马蜂窝了啦。不过我们还是要跟这些立委，我们要比的是记忆力啊，他们在比的是耐心啊。第8届因为还有1、2年多，可我们都还要持续在做关注，谢谢。其实我也参与很多公都盟的活动我本身也是公都盟的理事这个要继续公开一下。那
我一直觉得哈，我们立法院呢，基本上是一个特权阶级，这是我们回应刚刚我们李老师所讲，叫种姓制度，啊，那其实如果以中国元朝来讲，知识分子叫九儒十丐，这比那个乞丐好一点而已。真的，中国你如果以前念过中国历史来讲，叫做九儒十丐，就说这个国家呢是很轻视这个知识分子的哈。那基本上来讲，各位都知道，就是说我们刚才讲有几个例子了哈，比如说刚才讲那个，我们要党团协商呢是正式的立法程序哦，因为我们在立法院职权行使法里面，我们的确是把党团协商法制化的。可是党团协商呢，他自己说要什么资讯公开的，结果完全没有。这我补充一下，我曾经到立法院去参加法案评估的时候，那个公务员拜托我说，老师拜托你们公众不要再写了，为什么？他就是负责回稿的那个公务员。他会精神错对，他会精神错了，我怕他压力太大了。那为什么？因为立法院很聪明，他不会给你一个立法院正式的行政处分，他就是用议事处给你回答说我们没有这个东西。因为他如果说跟你一个行政处分，你等一下就是打书面什么。那这个就回应到一个问题，就是说立法院本身是不守法的，这是一个最重要的问题。其实严清标这个案子里面也反映出一个问题。为什么我们的彪哥或是我们这些他的助理们可以拿着这个法案到立法院到处去拜托立法委员或党团说请他签？各位不要忘记了，立法院还有一个东西叫游说法。我们公民团体也是要游说，你就要规定一个游说法去处理这个问题。请问我们立法院有人还在记得他曾经定过一个东西叫游说法吗？这个不是游说行为，这个东西是什么？那我觉得哈，立法院。尤其是我们王院长，欠我们人民一个说明跟一个交代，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搞出来的？我们讲说这个所谓的透明、公开跟究责，我们今天公民团体很多人为什么这么生气？其实说这个东西是违反我们最基本的公平正义的要求，那就要究责。究责除了各个政党，我们这次也反映出来哈，台湾的政党政治啊，沦为什么？沦为沆瀣一气。大家一直扯淡哦。我们刚才讲李教授也提到这个问题，我们这反对党不像反对党，那执政党胡搞，反对党又不像反对党，才出现这么严重的问题。好。